车开了几年以后呢，很多车辆都会出现雨刮器刮不干净挡风玻璃的问题。不下雨呢，想不起来；一下雨呢，雨刮器要不就是刮不干净，要不就是有油膜，要不就是雨刮片在挡风玻璃上跳舞，要不就是各种各样不正常的响声。是不是这样的情况呢？今天教我们的车主朋友们一些简单的判断方法，以及一些维修方向的建议咯。今天给大家传递的知识呢，前提是雨刮片正常的情况下，我们从雨刮片的角度和雨刮臂的力度去告诉大家，除了雨刮片以外还存在的一些问题。最后呢，再告诉大家怎么样选择雨刮片。我手上呢是一片雨刮片，这是一个无骨的雨刮片，那么硬的有钢结构的呢叫有骨的雨刮片。不管怎么样，形式基本是一样。雨刮片最重要的部件呢，就是上面的橡胶的胶条，它和我们的挡风玻璃贴合，通过雨刮片的转动呢，来清洁挡风玻璃上面的水或者是其他的杂质。那么具体的结构呢，除了胶条以外呢，还有左右的骨翼以及一个底座和我们的雨刮臂相结合。那么雨刮臂在传动机构的作用下呢，实现雨刮片的运动来清洁挡风玻璃。雨刮臂除了带动雨刮片转动以外呢，还有非常重要的作用，它控制了雨刮片和挡风玻璃之间的角度，同时呢，它也可以调整雨刮臂给雨刮片带来的压力。所以呢，一个角度一个压力对雨刮片是否能够完整和良好的清洁挡风玻璃上的杂物是至关重要的。我们到现场先去看一看咯。我们雨刮片的胶条在静止的状态下和我们的挡风玻璃应该呈90度的垂直角度，这是挡风玻璃，这是我们雨刮片的胶条。接下来呢，我们去看一下全新的车和老旧的车胶条的角度有什么区别。先看一部开了5-6年的奥迪 Q3， 大家看它的雨刮片和挡风玻璃之间的垂直角度是不是90度呢？那么我们再来看一部稍微新一点的红旗的电动车，它的雨刮片的角度，大家看这一部红旗车的雨刮胶条和挡风玻璃之间的角度是不是要更接近于90度呢？虽然它有一些倾斜。我们再看这一部1年的比亚迪，它的雨刮胶条的角度，大家看它的角度是不是就是一个非常完美的90度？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强调雨刮片的胶条和挡风玻璃的贴合要是90度呢？因为我们雨刮片在运动的过程当中，比如说我们往上运动的时候，胶条呢就会往左偏，那么胶条才能和挡风玻璃更完美的贴合，得到更好的清洁效果。反之呢，从上往下的时候呢，雨刮片呢往右边摆动，那么同样起到把玻璃刮干净的作用。如果这个角度不对的话呢，那么就证明我们的胶条和我们的挡风玻璃的接触面呀，多多少少是有问题，甚至于造成在往回走的时候还是保持住向左的角度。这样呢，我们的雨刮在工作的时候非但刮不干净，还会有各种各样的异响。讲了角度的重要性，接下来呢要讲力度的重要性。我们的雨刮片呀是通过雨刮臂和雨刮片相结合，那么我们的雨刮臂除了带动雨刷片运动以外呢，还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呢，就是给雨刮片施加一定的压力，让雨刮片能和挡风玻璃更好的贴合。但是如果这个压力过大的话呢，就会出现中间结合好两头结合不好的情况，那么雨刮片边缘的工作区域呢，它就刮不干净。如果中间的力量不够呢，那么就会导致中间的力量不够，而两头呢能够把玻璃刮干净，中间刮不干净。这就是雨刮臂对雨刮片压力起到的重要作用，以及压力不对产生的不良后果。第三，当我们的雨刮片没有任何的质量瑕疵，或者是我们新换了雨刮片以后还是出现异响跳动刮不干净的情况，我们怎么样去调整雨刮臂来让力度和角度更合适呢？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我们到车间里面看一看咯。当我们发现雨刮片和挡风玻璃的角度不对的时候呢，我们怎么调整呢？我们有2把钳子，
这里呢，我给大家做演示，所以呢就不用隔离层了，因为如果你直接用工具的话，会破坏上面的油漆。那么我们夹住一头，用靠外面的这一个钳子呢，来调整弹簧杆的角度。大家可以看到，弹簧杆的角度一调整呢，那么我们雨刮片和挡风玻璃的角度呢就会发生变化，调整到90度即可。那么当我们发现雨刮臂给雨刮片的压力不够的情况下，我们怎么样做调整呢？如果压力过小呢，我们就拉住雨刮臂往下摁，来增加雨刮臂对雨刮片的压力。如果压力过大呢，我们同样还是拉住雨刮臂，来往上拉，来让雨刮臂给雨刮片的压力变小。最后呢，我们怎么样去选择一副好的雨刷片呢？无非而已2个方面。第一，品牌可以推荐给大家的品牌呢，就是博士、法雷奥以及我们国产的三多利这些优秀的雨刷品牌。第二呢，我们一定要选择有质保期的雨刮片。没有质保期的雨刮片，虽然它的价格不高，但是它给我们带来的麻烦和驾驶当中的危险，远远的超过了雨刮片本身的价值。还是那句话，便宜无好货，好货不便宜。如果关于用车你还有想让我给你解释的问题，放到评论区喽。